张艺兴工作室在晒新单曲封面照，画风大变，网友泪是情歌。大家都知道张艺兴的微博名字叫做努力努力再努力，这一个微博名字他已经用了很长时间了，而且他也一直没有辜负他自己的这个微博名字，因为他知道在娱乐圈里面真的是要一直不断的去努力去前进的，就会被市场给淘汰。张艺兴一直都知道在娱乐圈里面是一个非常残酷的竞争的市场，所以说他一直让自己不断的去创新，而且不仅在演戏上面有突破，在创作上面他也是有非常多的想法的。而且大家要知道张艺兴可是 EXO 的主连舞呢，所以说在舞蹈方面他的实力也是很优秀的。但是近年来张艺兴在自己的歌曲事业上面也是获得了重大的进步，而且他的很多歌曲都很流行，传唱度也是比较高。